关火，我们就摆盘上桌喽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早上6点钟的厨房，我是 Sunny。我们今天要来煮的是家常菜芹菜炒鱿鱼。我们需要的有鱿鱼、姜、一根辣椒、葱、芹菜。需要的调味料有米酒、鸡粉、沙茶酱、酱油，还有白胡椒粉。好，首先我们来处理我们的食材。我们把我们这个芹菜这个叶子把它先挑好，好，把这个头切掉不要，然后把它洗干净。好，洗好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切成段，我们就把它放在旁边备用。然后这个葱一样，把头切掉之后，把它洗干净，一样把它切成一小段一小段，然后放在旁边备用。接着是我们的小辣椒，如果你敢吃辣的话，可以再多切一点。好，我们切斜刀。再来是切我们的姜，把它切丝。我们食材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就来开始炒我们的芹菜炒鱿鱼。好，今天我们这个鱿鱼呢是超市已经切好的，然后我们就洗干净之后呢，我们就烧一锅热水，把它稍微汆烫过。我们把鱿鱼倒下来，好，稍微汆烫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子就可以捞起来。好，像我们这个鱿鱼啊，像这个有的比较大片，你可以把它稍微改刀，把它再切细一点。好，我们先淋上一点点的油，不要太多，然后开火。好，我们首先会把我们这个切好的姜丝摆进来，让它炒香。然后炒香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鱿鱼把它倒进来。调味料现在就可以放进来，我们的沙茶酱，然后拌炒，加上我们的酱油，还有我们的一点米酒，倒上一些水，好，把它拌炒，加上一些鸡粉，好，这时候放下我们的葱段，还有辣椒。拌一下，好，最后把我们的芹菜倒进来，我们最后可以淋上一点点的香油。好，我们这个芹菜炒鱿鱼这样就完成喽。关火，我们就摆盘上桌喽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芹菜炒鱿鱼完成喽，大家有空可以试试看。